最近我们在这个停车场一待就近10天，感觉你们都憋不住了吧？起床收拾一下，给他们带上背带，再打开房车后门。哇，起风了，好舒服。悠悠一出去就开始认真起来。你说还有啥？我的天哪！这会儿又趴在树荫下，好不自在。走走喜欢藏在花丛里，临走前还不忘施一下肥。墩墩爬到了大石头上，威风凛凛，看看则对一旁的大渡河充满了兴趣。这就是大江向东流，你晓得不？临近中午，太阳毒辣，4个小朋友全躲回了车底。哦哟，这儿还有一只。马路对面是近1000亩的橘子园，因为没什么游客，往年卖4、5块的橘子，如今1块钱1斤。哪里的人跑过来耍呀？多的还有，遇到一伙3000人也凶，跑800斤。最后我们也摘了大半桶10几斤，应该够炫10天了吧？没想到我们错过了今年灵芝的桃花，却意外收获了这满园的橘香。看来生活就是有失才有得啊！等等，回家了。